7月31日，日本还魂了所谓的情报机构。同时，熊本县的地震从728一直震到731。虽然他们鬼子不信邪，可日本半导体的命门却是实实在在的被大自然给拿捏了。熊本县是日本半导体产业的心脏，也就是说，在日本的传统制造业因为中东冲突从末梢逐段坏死的过程中，它的高端制造业的支撑也被强震冲击。一个原材料完全依赖进口的制造业国家被如此的掐头去尾，还有自媒体在喊美日联合支持日元汇率了。真的，这是我在建军节听到的最晦气的笑话了。靠美国救日元，就跟日本给灾区叠千纸鹤绝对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是的，被嘲笑了这么多年，小本子们的千纸鹤又准时的出征了。2026了，往灾区送垃圾这种包浆乐子还在上演。日本民众依然乐此不疲，不少账号在平台上呼吁日本网友每人叠100只千纸鹤，统一寄到熊本灾区最严重的那个地方。还有评论认真的附和，祈愿的力量不能被小看，整个氛围庄重严肃就像在完成一项什么神圣的救灾使命一样。最好笑的是，各种灾区救援指南和志愿者都在大声疾呼，反复强调不要千纸鹤，不要千纸鹤，来了都是垃圾，捐赠现金最有用最有帮助。然而团结一致众志成城的本子民众，那就是吃了秤砣铁了心的折腾千纸鹤那有些大聪明就说了，那是人家的文化特点。其实我也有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你搞100万日元纸钞，然后折成千纸鹤寄过去，灾区绝对夹道欢迎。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没人干呢这真的是是不是有人上坟烧报纸糊弄了鬼子，结果让鬼子学会了用彩纸来糊弄彼此花花绿绿的彩纸叠完拍照发网上，情绪价值拉满显得好像很团结又很有用的样子。至于实际的效果，甚至于说需要帮助的灾区要接受他们这份沉重的仪式感需要付出多大的代价，那不是他们考虑的内容姿态做足了，流程正确了，那就可以了。这才是日本社会最真实的面貌，形式大于实质，结果并不重要。而这种不要结果的千纸鹤思维，恰恰就是现在日本赌上国运去搞半导体复兴，以及在当前节点上疯狂挑衅的一个底层逻辑。728熊本县突发7.1级的浅源地震，台积电熊本工厂的防震警报瞬间触发，生产线自动执行紧急停机程序，高速运转的晶圆传送链立刻锁定。因为对于精度要求达到了纳米级别的半导体制造而言，哪怕是轻微的震动都可能导致整批的晶圆报废设备参数偏移。地震后发生的数小时之内，熊本县半导体产业链上的核心企业接连发布停产公告。索尼半导体熊本技术中心全球 CMOS 的图像传感器核心产能阵地，负责供应全球半数以上的智能手机、车载影像设备的核心元件，第一时间宣布全面停工，启动建筑与设备受损排查，复工时间尚未明确。瑞萨电子的2座工厂同步停产检修。作为全球车规级微控制器的头部供应商，瑞萨的产能直接关系到的是丰田、本田等日系车企的生产线运转，牵一发而动全身。全球半导体设备3巨头之一的东京电子在熊本县有2座研发制造基地全部暂停运营，其生产的图步显影设备在全球市占率超过 90%， 是所有先进晶圆厂都离不开的核心装备。此外，三菱电机熊本功率半导体工厂、人员制作半导体清洗设备基地以及富士胶片、信越化学、东京硬化工业等上游材料厂商均先后启动应急停工与设备安检。粗略统计，仅震后首日，熊本县内就有10余家半导体产业链的核心企业集体休克，覆盖晶圆制造、芯片设计、设备生产、材料供应全链路环节。这就意味着日本半导体产业的核心板块被一场地震定点爆破了。熊本所在的九州地区素有日本龟岛之称，是日本半导体产业的核心承载区。九州半导体产业的这个产值占到日本全国总量的 56.3%， 年产出规模突破1万亿日元，而熊本又是九州半导体的绝对心脏。2021年4月到24年6月之间，九州岛落地的100个半导体相关的投资项目中，熊本县独占52个，仅台积电熊本工厂的投资额就占到同期九州半导体总投资额的 60% 以上，可以说是拿了国本去赌这件事情。如今熊本聚集了超过200家半导体制造及配套企业，形成了从上游材料到下游封测的完整的产业生态，是日本政府半导体复兴战略最核心的样板工程，被日媒称作日本半导体重返巅峰的希望之地。现在好了，希望之地被本子优越的地理位置和自然条件给扇了头一回见到精准如斯的地震波。
728小鬼子首次试射美式战斧导弹。731当天，小泉进次郎公开宣称要毫无禁忌地讨论与核武相关的政策，重新审视无核3原则。搞事的早苗当天宣布成立国家情报局，于是日本的高端制造业精密仪器就在连续的5到7级的震荡中逐步陷入瘫痪。